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金曲歌王接下来呢，我要唱的这一首歌呢，刚刚我们的那个市长有提到，就是疫情的关系，我想要用这一首祝福我们所有现场的朋友，全台湾都人民都可以健康平安，带这一首祝福送给大家，谢谢。
后今天谢谢我的粉丝，谢谢。空手而归，而且他要让大家好事成双。有摸彩券吗？手上有摸彩券了吗？我们现在要请凯凯帮我们抽奖。哎呦哎呦哎呦，来武功哦，武艳丹哦，好艰难哦。我上次在东安遇到你的时候，我记得你会讲客家话。我不会，有几句泰雅话。泰雅话，师母娘子谁？对，是谁？对，然后阿尼亚谁哟？阿尼亚谁哟？康萨米达。阿丘纳。哎，来，我们现在要抽第一个奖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啥呢？微什么？微波炉吗？微波炉，哎。微波炉哦。微波
炉你在吗？喂，嘿，菠炉。喂，菠炉你在吗？来，赶快哦。好，来。人要在现场哦，人要在现场哦，会打电话给你。喂，菠炉你在哪里？是一位女性朋友。你确定？呀、yeah ，陈锦丽小姐，她的编号是0335。三三五。人要在现场哦，唱名三次。来哦。0335，有的话高举你的手手。如果您现在正在看辣妹，那你就吃亏了。呀呀，我们凯凯好事成双。Yeah. 如果说你现在上台领奖，还可以跟凯凯看看没啦？哎，我的荣幸，我的荣幸。对呀、啊，有吗？来，我唱名三次哦。好，0335。来，唱名第一次，0335。唱名第二次。0335，陈锦丽，最后一次啦，决定不要了吗？0335，陈锦丽，谢谢你，放弃，谢谢你捐出来，谢谢，我们请凯凯再冲出来，好，哎呦，微波炉，微波炉，啊，来0057。哎，这些人写字怎么都写得像去参加草书比赛有没有哈？这个应该是好，谢谢。啊，好，谢谢，直接挂了。我太懂了。好，来，我们先讲编号，注意，57号，吴松宇，应该是一位男性吧。来，第一次，如果您在现场的话，请高举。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好，没有第二次哦，我唱了三次哦，有吗？好，有，好，那我们请到舞台的左手边，谢谢。好，那我们待会可以跟凯凯照相哈、哦，待会，然后我们紧接着要再抽，没关系，他可以。怎么那么可爱？等一下哦。好，我们紧接着要抽出。清净除湿机哦，这个很棒哎！清净除湿机哦，很好。好，一样要在现场哦。Yeah。来，你写蒙啥啦？蒙，哎，蒙啦，讲谁口？哎呀，哎，编号注意，571，五七一，谢乔正，来第一次。571，谢乔镇，有的话高举你的双手，告诉说，我的家啦，安家的啦。好，我开始唱名喽，唱名第一次571，谢乔镇。好，第二次。571，谢乔镇，第三次，571，谢乔镇。好，谢谢，谢谢你把这个厨师机捐出来了。我们续抽，哎，我们会不会抽到明天？不会吧？来这个，这个，徐志宽，275，徐志宽有没有在现场？徐志宽有听见草毛？编号是275，志宽啊，阿宽啊，宽欸，我们要听凯凯唱歌呢，啊没有，你们都没有来的话，我们就唱到明年了呢，直接唱跨年好了。哦，可以哦。See you， 来第一次，275，徐志宽，志宽，第二次，275，徐志宽，好，第三次。275，徐志宽，确定放弃喽？好，谢谢。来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再没有的话，我们不要抽了。真的吗？咱们不抽了，生气了，直接我们带回家。哎，不要啦，没关系，要送给大家，大家开心最重要了。来来来来，继续，来来来来来，483，张桂珠。哎，桂珠，桂珠，我的宝贝。啊、这站啊，今晚这个我来着。对啊。
移动式的环保空调。哦，这个很棒哎。对对对对，环保式的移动这个空调。对了，好，来。红慧如260。好，来，我看看，我看看，我看看。编号260，红慧如。有吗？有吗？怎么你阿如来了啦？慧如啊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他们抱着都走了。记得要谢谢彩排。太开心了，谢谢谢谢。哇，果然中立的宝贝不一样啊，真的。真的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继续听凯凯抽奖，还是要听凯凯唱歌？那就按照老规矩喽。刚刚这边很大声，你们中间这两排都没出什么力哦。现在紫嫣姐姐再确认一次，让我们再一次用热烈的掌声欢迎金曲歌王许嵩凯。再一次。我跟你讲，来到了中立呢，有很多朋友跟我说，可不可以唱一下客家歌曲？那我记得上一次来，我有唱过一首客家本色，对。那我想说，不可能唱一样的嘛，这样就不好意思。所以呢，我练了一首客家歌，如果唱不好的地方，请大家多包涵，也请给我一个热情的掌声，谢谢。对，这首歌呢很可爱，它是我们客家台语歌王罗时丰大哥的歌，对，他本身是客家人，那他有一首很经典、很经典、很轻快的、很可爱的歌。现场所有女性朋友，你们应该都是 Same Way 安奖，对不对？如果是的话，请给自己掌声。带来这一首 Same Way 安奖，谢谢。我唱不好，希望大家多包涵哦。我这几天压力很大，就因为这一首歌。
客家朋友，谢谢。天哪，我可能今天瘦了两公斤有了，谢谢，谢谢客家朋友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我要带来这一首很可爱的歌曲，也不是可爱，这首是抒情歌。你看我多紧张，带来这一首我自己的歌，天下令的你心，谢谢。走，哎呀，好，
还可以走啊？你们不要走哦，凯凯有交代，交代紫燕姐姐呢要把。